关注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信使，及时获取国际教育、科技、文化、经济及世界语 Esperanto 最新资讯。南极是一个冰天雪地的地方，最低温度达零下80多度，是地球上最寒冷的地方。南极地下的地质活动也一直被认为是不活跃的，已经变冷的岩石古老的像恐龙的化石骨骸，千百万年来一成不变。然而英国南极调查局最近的一项调查却发现，东南极冰盖的基岩下存在着一个巨大的放射性火炉，大小超过伦敦的三倍，正在从底部融化南极冰盖。南极冰盖的厚度超过了3000米，研究人员通过机载冰穿透雷达对南极地区进行了扫描，获得了冰盖及地下岩床的数据资料，结果在东南极冰盖下发现了一个非同寻常的热点，其极端高温已融化了100×50公里的区域，面积达5000平方公里，并直接导致了冰盖的松弛和下垂。这个火炉究竟是如何形成的呢？在分析了南极、澳大利亚、美国、法国等地高产热花岗岩及地震断层资料后，科学家们得出了初步结论，这个异常的火炉可能是前寒武纪放射性基底岩石产生的热量，以及地下深处断层的热液循环系统综合作用形成的。目前科学家们还不清楚这个火炉究竟存在了多长时间，但估计至少有数千年，甚至可能几百万年。随着全球气温的不断上升，这个火炉产生的额外融水可能会让东南极这部分冰盖特别容易融化，使该地区对气候变化等外部因素更为敏感，但也不会在短时间内融化南极冰盖，所以我们根本没有必要对此忧心忡忡。类似的过程也可能会影响东南极洲其他区域及整个南极洲。科学家们认为，未来应该对南极洲这种异常的地热通量进行更高分辨率的雷达成像，或者进行地质钻探，以更好的理解地质和地热通量对冰盖和冰器的影响。这项研究发表在11月14日《自然科学报告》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